你们 ready 了吗？ ready 了，我们认真了。好，加油！有了灰的了，有了灰的了。加油！走心了，走心了，我们已经走心了。认真啊！放你走！哎呦！来哦，外面很厉害。第一个很好，第一个很好，差一点，差一点。3个字吗？噔3个字。请问它是名词吗？那种，请问它是名词吗？噔请问它有生命吗？有生命吗？哎，等一下，等，想音效是不是？生命，很多音效，有一点这个赛过。生命有点没违有生命，对的。对。它会变有生命是不是？没错，它有生命。对，他问我什么？没有欲。某个时刻会有生命。有生命，我问有生命，他问名词吗？名词3个字，是名词3个字，跟生命。请问物品它可以吃吗？名词没有生命，它可以吃吗？名词没有生命，那没生命可吃食。物，那它就是食物本人吗？废话哦。食物本不一定，有人些人就吗？吃一些脚皮啊什么之类的，指甲、鼻屎啊。我不能说成这样，是不是？我不能 final 确定吗？确定食物本人。OK，是是食物本人。本人。你的意思是这个词是食物本人对，吗？食物本人呢？不是，感觉在浪费一个问题。脚皮会犹豫吧？吓我一跳，到底是吓我一跳。脚皮是鱼的食物。